老婆，我听说我们店里如果晴天，都该得开一家服装店。这马上要过年了，你去买套好看的衣服，顺便给她抬个妆了。是的哈，这年跟前我的姊妹们也要回来了，看我那件花袄子，去年年跟前买的还是，是要买两件好看的衣服。那不是的呢。走。兄弟啊，衣服给你包好了，感谢兄弟嫂子来捧场，一共是1000个，给你们打个折，给1000块钱。谢谢晴天。客气了。行，我谢。晴天，你看我在外面做了这么多年衣服，就你这衣服拿货价顶多3块钱，你这完全把我当养子仔嘛，亏我还把我的老婆带来给你捧场。兄弟啊，我这衣服3块钱进货价都进不来，你要想怎么杀价的话，我劝不卖。行，老婆，我们走。老公啊，我们今天本来就是来跟晴天捧场的嘛，真是的。晴天，签证搞，一口价8不？8块钱，买不起。算，1000吧，刚好。那就不好意思了呀。老婆，就我那个兄弟晴天，他真是变了，变得见钱眼开。看我从小跟他玩到大，他现在连我的钱都赚够了，把我当养子子，这是找死。算了，有老公，现在的生意也不好做呢。我们本来就是来跟晴天抬妆的啦，咱就等他妆卡去了。再说了，我也蛮喜欢那件衣服。你喜欢就行了，老婆。你就随便逛好吧，我想上厕所了。你快回来了。好。兄弟啊，这是你5块钱。感谢兄弟，刚好这两天手头紧了。下一次再带人，老规矩给你返点。太好，后天我的岳母要来，我去。好啊，人赃并获，各送回客。你听我解释。